新竹新埔冰寮天气有一栋超过200年历史的个零六合公堂，本单是清朝乾隆书的后方卖鸦片的盐店，不过因为人从研究无障落落口口的业，林福即使管理委员会陆相公而来归建，不过有文史工作者谈到的提小讲归建的怕为无客家风格的，我说如希望新竹县文化局同林福研沟通，保留一个珍贵的文化资产。目前新埔镇冰寮地区零六合公堂是清朝乾隆年间起的，到现在就超过200年的历史。从清朝到日本时，是该时节官方核准卖鸦片，不然都是一片薄的人干。古朴风貌的风转佛坊屋是新埔里少数还保存到安稳之内客家建筑。像台湾今天一只安内站店卖客家佛坊屋啊，差不多嘞。很难会，佮所有的建筑的装饰物哦，都不管系啊，听人讲咧，水车图的泥塑啊，不单个剪黏啊，地多的书画彩绘，全部动入教育意义啊，动入警惕后代子孙啊，意思啊，所以咧非常难得。虽然讲人家做是冇买鸦片的，不过两栋看起来还算完整的历史建筑，你们当叫冇威服，造成两处别，可是莫特避开。武当流水的长空也近来见严重。内部指示管理委员会最近有意识将公堂进行改建，我也就从人认为有必要将其保留下来，所以到底爱改建么，还是要进入普的交通漳州的界田。礼拜我上吼，我来接到新的管理员，我上礼拜来读读新的个指示反应了吼，我上礼拜快台风一些，我也。麻烦我所有排下单，看哦，看大家意见有乜嘢，哦，系讲我哋冲劲过啦，哦，我当然希望我哋保存啦，哦，因为多少很多帮人咧，一古迹好像留起来。后续呢，其实文化局的立场，我们也希望就是说，可以鼓励所有权人呢，可以同意来登录成为历史建筑，那我们共同来保护这个新竹县珍贵的文化资产。你好，让点两片的房屋很有政策带住你啊。林峰表示，等到半夜半之后，我稍快重新开会，我进行讨论，将会决定系咩改建。文化局系讲，我拒绝林峰嘅将站点登录变作历史建筑，或是人体古迹。文化局将会取消落所有经营大厦，希望将站点公堂保存下来，本林峰嘅建筑落文字保存得到评分点。下个新闻，王文耀，新。